40年前，有人发现了一本预言书，上面写着，在20和23并排的年份，会有两道光从天而降，落到地球这里。这只是……我感觉到有一股力量不停地在身体里面涌进出来。我的屁屁好热啊！所以你要小心。有这种力量，那我就可以尽情去报仇了。请个超能力者觉醒了。其他办法咩？请救地球脱离危机啦！一直被社会欺压的人类，系时候报仇。系边个？边个教到我而家变成咁噶？小心佢准备觉醒啦！你又知有几多嘢啊？新时蜡笔小新大电影《超能力大决战》。